谁懂啊，家人们！这一个星期以来，由于小姐玉身体不太舒服嘛，所以就带她去县城里面住了一个星期的孕。现在孩子身体的话呢，已经完全恢复啦。昨天我们刚刚出院回到家，已经1个星期没有洗衣服啦。还有一些的话呢，就是去住院之前穿脏了脱下的。现在出院回到家，这些脏衣服的话呢，还一直在这里没有扔洗。现在太阳出来了，就把这些穿脏了的衣服给它全部收起来，放在装衣服篓篓里面，然后抬去洗澡机那里，丢在洗衣机里面洗。窗台在的这一袋裤子呢，是从医院拿回来小姐玉穿脏的。我的话呢，也是主治于不病了嘛，所以在医院的时候也不想去摸那个冷水。小姐玉穿脏一个，我的话呢就给它收起来，放在袋子里面一个。现在回到家，虽然说也是用冷水，但是至少有洗衣机，不用我动手嘛。我的话呢就给它全部拿过来丢在洗衣机里面，慢慢的甩着。还有10多天，我们的话呢，在这里面又有人家办酒席啦，所以这些孩子呢，穿脏了，一直丢在睡处那里。我不洗也是没有人洗，比如长表的这一双，都穿脏了，他的话呢，还是反复的穿，自己也不知道洗。反正他知道洗穿了才更好穿，但是呢，就是懒不想洗，实在是看不下去了，把那些脏衣服丢在洗衣机里面甩着。我的话呢，又回来挤了满满的一大盆水。然后再去睡处那里，把穿脏了的这些孩子呢，给它全部一双一双的收出来，放在大盆里面泡着，然后呢一边泡着一边洗。姐妹们，不怕你们笑话，我的这一揪头发的话呢，是我要带小姐玉去住院之前洗了一次，一直到现在就没有洗过了，已经有整整8、9天、10天啦。说脏吧，看上去也不是特别的脏，而且收起来的话呢，还是比较顺利。就是出汗的时候呢，那个头发粘在一起了，一柄一柄呢，要得用木梳梳开了之后呢，扎起来看着才顺眼一点。如果你刚刚睡醒的话，那个头发直接就像那个鸡篓一样，非张非屁。过了这1、2个星期，我们一家4口的话呢，都感冒了。现在虽然说都已经完全好了，但是
身体还有点虚，而且也有点咳嗽。口痰的话呢，感觉在嗓子里面总是咳不出来。娇妻刚起床，长表的话呢就跟我说，叫我去砍一点那个金光钻回来，然后呢把外皮用刀子给它削丢药里面的星星，用来维持1-2晚，看一下能不能好一点。虽然说不足感冒了，但咳嗽那个口痰的话呢，还一直在嗓子里面，可难受了。其实这个金光钻到底做的什么药我也不知道，可能只是有一点凉而已。长表的话呢，每次身体不舒服呀，或者是肚子里面有火了呀，都要叫我去砍一点回来喂给他吃。这一小个微油的定火呢，是之前我去拿草药吃的时候花了50块还是60块呢，从南山街那里买回来的。当时我还嫌它很贵，但是买回来之后呢，还是挺好用呢。你把油放里面，然后再倒入水。比如你没有时间看，你把它烧在那里，如果里面的那个水少了之后呢，那个电就直接自动断了。而且那个火呢，没有办法开大大呢，只能慢慢的炖。小花朵说，他们可能在星期2的时候呢，要在学校过元旦节跳舞，所以今天来的时候就准备了少数民族的服装。1个星期以前，小姐玉她不是发烧了吗？刚刚好一点的时候呢，她看视频嘛，刚好看到了这一个苦露棉是怎么叫呢？她的话呢，虽然不想说话，但是一直跟我说她想要一个，所以我就入手了一个。今天的话终于到货啦，还挺好看呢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啦。